笑不活了。有位网友发了猫咪半夜打呼噜的视频。接着又有网友说，现在我家橘猫打呼噜的声音也特别大。另一个网友又说，我这只猫打呼噜的声音有点奇特。随后又有女网友说，原来真正的夹子连打呼噜都假，你们再来看看，这只银渐层睡觉还流口水呢。你看看你那个口水，哇，真的是。紧接着又有一位男网友说，估计是梦到好吃的了，麻烦再帮看一下我家狸花猫坐车流口水是怎么回事。哎呦我的妈！另一位网友又说。